大家好，我是孙女，很荣幸因为闲晃闲聊蹭饭的专长，居然意外被音乐圈挖角，收到 Windy Music 的邀请，担任 Windy Show Out 的主持人。Windy Show Out 是一个实境行脚节目，结合音乐节目。我们会带台湾独立乐团成员到有台湾特色的场域，收音记录那个地方的声音，再利用这些元素编曲，编成一首结合环境声景的单曲，最后还会另外拍成 MV 呢。现在就让我们看下去吧。看到我身后的场景，大家应该都知道今天收音的地点是哪里了吧？没错，就是各大新闻媒体乡土剧不可或缺的经典场景——汽车旅馆 Motel。不管你是脚酸、尿急、口渴，还是突然想开会，都可以成为上摩铁的正当理由。那么今天我们要见面的乐团到底是谁呢？就让我们立刻滑进去看一看吧。好，我是孙女，哎呦，太紧张，这边请。好，我是孙女，那你们要不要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神棍主唱欧比王。我是神棍的鼓手小潘，是吉他手俊杰。我是唢呐手志燕，我是锣鼓老吴，我是贝斯手阿哲。那你们今天都是第一次来到汽车旅馆吗？对，第一次啊。可是他刚刚跟我说只有2个人是没有来过的。我没来过，我们都没来过，这个我扛，我没来过，我没。欢迎莅临帝王行宫，且让我为各位朗读一下这里的特色啊！龙马厅 size 超大名床，房区60寸液晶电视，浴区20寸电视，专属不断电 KTV 室，食材大浴缸，挂号可容纳3到5人日内泡澡，气泡床，蒸汽式花洒淋浴，免费点心，迎宾饮品 VOD 随选系统，大小毛巾备品附停车场，室内空间200平，有卧室、浴室、KTV 包厢、宴会厅，以及我们所在的这里就是 KTV。太棒了！其实今天会找你们来汽车旅馆，主要是因为你们之前不是有一首歌叫做《教你跪着爱》吗？可以稍微介绍一下这首歌是谁写的吗？好，是我写的。那这首歌主要就是在讲人类如何避免灭亡的方法，就是性爱。我以为是环保之类的，本能的环保。那这首歌巨细靡遗的写了从这个前菜到主餐到后面的甜点。都写在这首歌里面，实用的方法。好，总之等一下我们在这边收集到的音效会融入《教你跪着爱》这首歌里面嘛。然后在这任务开始之前，我们会有一个主题让你们抽签，就从这桌上这3张东西抽出今天你们要收音的主题，这样，那就交给你喽。那我就离我最近的好了。对，帮我们念出来。有画面的声音，有画面的声音。按摩浴缸啊。对，就是水水声，对，还有这些人声啊，对，或者一些弹簧床的那种几乖的声音。啊，有弹簧床很有画面。好，那我现在来进行一下任务说明。等一下会请你们分2组哈，然后一组收音的时间是40分钟，一组出去收音的时候，另外一组就是在总部休息这样子。等一下每一组都要采集至少5种。刚刚什么有画面的声音？对，至少要5种，然后其中1种要是由你们人体制造出来的。OK， 那就我们3个一组好了。你们3位吗？一看就是用颜值来分，没错，颜值高的一组，很明显的。好，你们扛，我们扛。好，现在就请我们颜值组出发去进行收音，计时40分钟。Go！ 大家有什么想法呢？首先我们要先收拾。我这边看到这边有一个厕所，厕所哦，厕所大家应该会对厕所有很多想象，对，是不是？音乐上的想象。哦，是，好，把它放到音乐里面。好，走吧。来。那我们这边的设备就是说呢，进来厕所这个第一个环节，我们会使用这个马桶，免治马桶。好，那就由我个人来做这个声音了啊。好，这个不是啊，阻止我嘛！那个拿一罐水来，要再一点。我们这里有一些很优质的情趣商品，很优质啊！哇，对，很优质的情趣商品，这是情趣，这个要请你们挑一下。哦，你们等一下呢，从这几个
选项当选一个中选一个是吗，对，假装按一下这个按钮，等一下会人工出牌。人工出牌，对对对，人工人出牌工，出牌啊。那我就挑这个看起来最大的。应该是飞机杯，他按了。使唤总部里的一位团员一起完成剩余的收音。啊，总部总部啊，这个指定里面吗那个？剩余组里可面的是可是我们是颜值组，颜值不高，对我们不会让他进对对来。啊，没有办法。我现在是在录，对对啊，对啊，对啊。来，我们刚刚做了什么？来，我刚才抽到一个卡片啊，那里面可以使唤总部里的一位团员一起完成剩余的收音。对，这个命令啊，它是有玄机的。重点是在使唤，我们不叫做找寻，是叫使唤命令。这个就是有点上对下的味道。对对对，这我教你规则爱是你写的嘛？对，那你就负起这个责任。好，那我们就俊杰了。好啊，那我现在要怎么样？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我们去小房间。我们到小房间。带走。啊，这边要请俊杰帮忙的就是说，因为那个歌里面需要节奏了，所以我们等一下会四部合奏这样。好啊，有点像 B-box。可以，没问题。 B-box 就是做那个。哇，果然是乐团，是不是？对啊，口水喷到，你射到我。对不起，任务成功嘛？哎，是轻轻松松啊。我们怎么会使唤制作人呢？对不对？对这怎么会是剩余收音？我们等下直接用到正式的专辑里面这了。直接就是一首歌哎，了，得奖指日可待啊！开不开玩笑？那你就唱一段那个阿卡贝拉，然后再加一个声部进去。刚俊杰还满意吗？他的表现还可以吗？差强人意，差强人意，毕竟是剩余团员嘛，勉勉强强收编他啦勉。勉强强，勉勉强。我们还有第二个任务卡要抽，这样子，移驾到外面那个 KTV 室这样。哇对，第二张任务卡，要不要换个人抽啊既然我们要收音效，那要选一个有声音的这个好了。 ？OK， 有声音的那一只。出现了，哇，掉出来了，哇！念一下。听从神人的引导，收集指定的声音啦。神人来，你来，神人热烈欢迎他！梓潼哥有认识他吗？有，哦这个当然是没有认识，我们今天才聊到，在看影片。哎呀，掌声欢迎周梓潼大哥！这里面有不少道具啊，就是希望大家可以选择一下。所以是要请他们3个选3样这样子是吗？对，然后让他们发出应该发出的声音。应该发出的声音。他会应该发出什么声音，我们就录这样。对，平常应该有在玩这些东西吧？手铐。这个是你蛮有品味的哦。哎呦服装。 ，cosplay 哦。最后一个，这个蛮有品味的。哇，这个东西的声音，这个是，等下可不可以再召唤剩余的团员出来？对啊，我们这个就需要剩余团员。对。看起来就是用撕的了。没想到我们今天会来拍这个啊！来黑的来，还是你这样单撕不会死？对啊，我没有撕过。那我先穿进去，你没有撕过。我没有撕过。哦，意外。你想象这是你想象一双腿，小腿的部分，来小腿。撕完之后，来，撕完之后呢？我打上瘾了。那我们来看看小潘，要有一个情境，要有情境嘛？你刚才已经挣扎感要把它做出来。好，那边怎么了？我听了让人情绪会觉得，这被限制行动会有一种莫名的快感。非常的好
大会报告，我们40分钟收音时间已经结束了啊！终于可以去贵宾室休息了。录个什么摇床的声音？对，底关底关声。好啊，可以啊。对啊，哎，撞击声刚刚有了吗？没有，那撞击可以啊。撞击当一个节奏。对啊。你先上去，然后你先帮我们测试一下，我们你测试一下重视频率的问题。来，对，所以你要想一下你的歌的频率，你缺哪一块？哎呦，我觉得可以，这个频率可以，这样行啊。我觉得这可以。不要，前面要慢一点。这个好不好？这个好不好？哎呦，哇哦，我要破任务是不是？哎呦，这么高级哦！哇，高科技！来，一起体验花洒淋浴，并收集声音素材。这么精密。OK， 有第一次比较好。我们这一组果然是才华组，也刚好有一瓶可乐，来，哎，这个是我想的那个吗？哎，这个刚好符合我们今天，不然我们收这个声音啊。好，来，可以。是不是要放在一个？哦，手机啊，手机。它震动还蛮强的。我觉得好像在看牙齿。又有关卡哇！哎，好，按。B 请取卡。你念。体验神的视角进行后半段收音。啊，体验神一样的视角。哎呦，那你帮我收这个哇，好亲热的感觉。而且我就是正常看，然后一直看到自己的下体，怪怪的。你现在一直在上厕所的感觉，有上厕所。而且我要看你的话要这样看，这样才看得到。对，哎，进前。如果是神的视角，那我们就用地板的声音如何？就刚才那个 We Will Rock You。对啊，地板的声音好不好？对。 3，嘣。好，可以。啊，完成了一个神的。以后我们这个采花组以后上台，我们就这样上台，这样。刚刚收音成果满不满意？我觉得一定比上一组好，不敢说满意，但是绝对比上一组好。完全在录专辑的。因为刚刚从工作人员的表情，我就可以感觉出来，我们确实是实至名归采花组。好，那我们收完了，那我们就一起回总部，来听一下今天的收音成果。好，没问题。OK。好，已经全部收音任务都结束了嘛，哈。两组看起来是对彼此很不友善。对。好，第一组因为忘记你们组别叫什么？颜值组啊。还有什么好想的吗？啊，看到我的脸还有什么好想？你看这个声音非常的立体。那我们再听第二个。对啊。这是什么洗菜？这是戳刀，这是戳刀吧？有没有听出这歌曲这个声效里面的挣扎感？挣扎感。我就说嘛，采花组就教你跪着爱人没有摩擦怎么行？哎呦，这个是传说的 Black Jack 吗？充满情绪哦，这个。是不是教你跪着爱听起来越来越毛骨悚然？就有一些恐怖情人的恐怖情人是不是？对。那我们听听看你们的。哎，好，来。对，制作人加盟的，等一下不要阿力不打，我跟你讲。这是锯东西吧？
刚刚谁说变态？这是分尸刚吧？才好像有人说我们不能分尸，这是喇叭的问题。对喇叭哦，现在都是器材不好哦。是有人在打呼吗？对啊，为什么？其实就是跳那个按摩棒的声音，按摩棒。对吧？这个夺魂剧嘞，哇，那个，高下立判。然后我们来听第三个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我们在听，是爆米花。真的是摇头叹息。不是我喇叭快要坏掉的时候，它也是这样。我又是喇叭的问题。那最后会谁决定这些音效？哪些要收入？还是你们6个会？我们制作人也6个还是会一起讨论。整体来讲，我觉得整体，我觉得我们都努力了，对，我们都努力了，对，因为这个考验其实不容易。那取样不是一件开玩笑的工作，尤其是在我们这么棒的一个场地里面。好了，那今天就感谢神棍乐团来这个帝王行宫录了这么绝妙精湛的音效。哎，不敢当。那就拭目以待，你们教你跪着爱这首歌会有什么全新的样貌？好，我现在也很难想象到时候会变怎么样。对。好，那就让大家来听一下我们辛苦工作的成果啦。好，听起来就是一位这个女子高跟鞋的声音，对，高跟鞋，对啊，那个侧录有一些那个开门的声音，我都把它用进去了。哦，对啊，虽然我们那时候那个正式录的时候没有收这些。对，其实高跟鞋就是那个拉链的声音了哈。啊，开始办事。对。所以大家就知道这首歌就是在描写那个就是拉链拉完之后的故事，所以很有既视感。我觉得这个其实整体做起来还蛮困难的。因为其实当初要拍这个企划前，我们有先思考说，到底可以刻意的制造出哪些声音，然后方便使用在音乐里面。但其实真的好像到当天还是有时候还是会不知道要怎么去实际操作这个声音。对。再来就是很多声音，因为放在音乐里面，它就会只有一部分频率会传出来，所以听起来就会很不像它有。对。我觉得感觉好像要搭配 MV 的画面，要做一些情境才。大家比较大家就真的可以好好期待一下我们接下来的 MV 了。对。熄灭来到窗边，延续着黑夜，紧闭双眼，轻柔抚慰，吞去了执念。越过丰美的山岳，感受森林的暧昧，探索秘密的指尖，悄悄来到